家好，我是601班的洪童心。今天我要分享的故事是陪爷爷空中钓鱼。这本书在讲的是爷爷住在乡下，他住在城里的孙女来接他到城里，但是爷爷带上了他的所有钓竿，准备去城里钓鱼。但是他一来到城里，发现城里根本就没有地方可以钓鱼，于是孙女让爷爷尝试各种不同的休闲娱乐活动，但是呢，爷爷都不喜欢。直到孙女说：“爷爷，我们可以来假装钓鱼啊！”他们绑好鱼竿，原本一根鱼线吊在那边，他们还在假装。但是第一只鱼上钩时，他们不再觉得那个是假的。第一只鱼上钩的是垃圾鱼，它外面包成一塑胶袋。他们两个很开心，之后每天都在钓鱼，钓上来的鱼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多彩多姿。孙女还把车子想象成天马行空，很多的车子都变成了鱼，比如警察车变成了麻烦鱼，巴士变成了石斑鱼，很多各种的鱼。孙女看爷爷很开心，自己也很开心，但是呢，他们钓上了鱼，他把它想成麻烦鱼，那就是警察车想象的。于是孙女跟爷爷急忙跑到窗帘后躲起来，免得被麻烦鱼看到。好险，他们两个异口同声地说：“还好没有被发现。”他们两个安静地收拾钓竿，因为夏天了，正适合游泳的季节。孙女和爷爷慢慢地走下楼，准备去游泳。因为是夏天，他们把自己也想象成鱼在水中游泳。我觉得孙女不用把爷爷接到城里，因为乡下的活动空间广阔，还可以钓鱼，比较适合老人家。因为孙女想象力丰富，才让爷爷有开心的时光可以度过。爷爷也很开心可以到城里钓鱼，虽然是假的。